你好，我是老秦。这是一部豆瓣评分 9.3 的神剧，是大秦帝国四部曲中的第一部，也是得分最高的一部。其中呀，最为人津津乐道的正是秦孝公和商鞅这对 CP。 但其实呀，大家很容易忽略的是未央初入职场时的第一位东家，魏国的相国公叔痤。我们就说三个问题吧。第一，未央初入职场为何选择公叔痤？第二，公叔痤到底痤不痤？第三，公叔痤面临的道德考验。未央本身也算是魏国的官三代，战国时候的姓氏呢其实很有意思。未央姓姬，是公孙，公孙呢就是字面意思，公的孙子辈。但是吧，一方面因为他是庶出，一方面呢因为魏国这国力垃圾，所以呢在魏国混下去没啥太大前景。于是啊，他就要外出自主创业，首选的呢就是大魏国。但是啊，由于自己没啥名气，想直接拜相封侯没可能，只能在相国家当个管家，相当于给总理当私人秘书。而且不光协助处理政务大事，也负责家里各种杂七杂八的小事，也算是一份很有前景的职业。那这公叔痤到底咋样嘞？我们乍一看公叔痤真的痤，上来第一集就叫人家赢渠梁直接给生擒活捉回去了。而且呢，去了以后就知道绝食，要不是人家未央下大雪去救他，早就挂了。甚至呀，还有人说这倒霉玩意儿爹妈给起的啥名字，是因为生下来就长痤疮吗？那古人起名是很讲究的，其中有六大禁忌，凡是国名、官名、山川、疾病、牲畜和礼器，这些都不能作为人名的。你看这痤带个病字头，谁家爸妈给娃这样起名字？就相当于今天给孩子起名字叫什么张痔闯王癌症，听着瘆人不瘆人？但其实呢，人家公叔痤的名字是很有讲究的。公叔是他的氏，意思呢就是国君的兄弟。而这痤呀，在尔雅里面有讲是李子树的一种。古人起名呢常用的五种方式分别是信、义、象、甲、类。这痤呢可以说是假借李子树来起的名字。公叔痤呢不光名字不错，人呢更是非常重信义。在未央的撮合下呢，作为人质的他和秦国新君秦孝公签订停战协议，尽最大的努力为自己国君争取更多的利益，不断的试探秦的底线。回到大魏国以后呢，大魏王先是接受条件，吃了秦国的割地，反手呢就背信弃义，联合六国意图瓜分秦国。公叔痤书信告知秦国，也算是仁至义尽。公叔痤其实最让人难以理解的呀，是他在临终前的骚操作。他早知道未央的才华，所以呢自己临终之前特意向大魏王推荐未央。大魏之缺在于良相，那你看那公子昂多培养培养怎么样啊？其人言大而夸，奢靡过甚，有功业之心，无功业之才，众非栋梁。然后呢就推荐了自己府上干活的未央。虽然说呀，我们这位魏惠王确实昏庸，但是即使是个明君也不敢这么干事儿呀，直接把你家管家提拔上来当宰相，你早点咋不多给他些出头露面展现实力的机会嘞？不过呀，更狠的还在后面，就是公叔痤是一顿劝说也说不动我们晒足180天的大魏王，知道这家伙呢是必不会重用魏央，所以呢临走前就说道，我王你果真不用魏央，不用此人就杀了此人，大魏长远之计绝不能让他到别国去。这是经典的得不到就毁灭的逻辑啊！但是没想到老头一语成谶，最后未央真就去了秦国，变成了商鞅。当然了，这都是后话了。眼前呢，老矬头干的最奇葩的事就是等大魏王走了之后，又满脸心疼的跟未央讲，央你快跑路吧，再不跑就要挂，我刚才见了咱老大，想举荐你，他不听话，我转头就告诉他不用你就要把你杀。要搁一般人呀，肯定觉得这老头有病吧，但其实呢还真不是，这是老矬头在这种情况下最正确的选择。战国时期的这些大人物呀，还是很有这种责任价值感的。作为相国呢，首先要对君主负责，所以呢为了国君考虑，我必须举贤，就跟导航一样，我算准路这样走，我一直跟你说，你听不听是你的事儿，反正呢我一直说我的。但是问题老矬头快挂了呀，这时候呢他就必须提醒国君，这未央你要不用必须把他弄死，不然呢真的是后患无穷。这两个逻辑讲完，我对国君的义务也就尽完了。排在第一位的是君臣之礼，排在第二位的才是师生之情。作为相国，我必须让国君杀你，那作为老师呢，我必须告诉你消息让你跑路，至于你跑得了跑不了，至于国君抓得到抓不到，那我就管不着了，反正呢我的义务尽完了。当然了，未央听见老师让国君杀自己也是一点没急眼，而是展开了一番推理。魏王不听你用我之言，又何能听你杀我之言，不会有事，老师无忧。你总是出人意料啊，你说教这么个倒霉学生也够闹心的，你想教他点吧，他比你还能，你救不了他，他却真的能救你。公叔痤就这样走了，没有带走一片云彩。可惜老师看不到你见功立业。
但是他知道大魏国如今的环境已经不适合未央发展了。与此同时呢，秦国新君秦孝公正在拼了老命为自己和未央准备一片施展的舞台。喜欢的朋友拜托帮忙关注转发，我在这儿先行拜谢了。